日本马来貘来到台湾，没有想到不幸的猝死。台北市立动物园今天宣布，来自横滨动物园预计原本要进行血缘交流的马来貘英雄，疑似在2小时的搭机过程发生了意外。抵达台湾之后呢，就发现没有呼吸起伏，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将会请兽医学专家学者进一步进行病理解剖，厘清死亡原因。最快23号就会有初步的结果出炉。今年2岁的马来貘英雄，年初才过2岁生日呢，没有想到意外丧命，让台日双方都相当痛心。睁着萌萌晶亮的眼睛，实在有够卡哇伊，融化人心。来自日本横滨动物园今年2岁的马来貘英雄，原本要来台北市立动物园进行血缘交流，没想到21号抵台时就已经没了生命迹象。身负重任的英雄准备踏上异乡土地，进入检疫阶段。上机前一切都很正常，却疑似在运输途中出了意外。而元芳去接机时就发现状况不对，英雄似乎无呼吸起伏。等到返回检疫社，打开运输箱，便惊见英雄已成了冰冷遗体。最主要它的时间是只有2个多小时吗？不是长程，动物是属于猝死，所以可能会被询问的就是温度的变化。那或者是动物本身是不是有先天性的疾病等等。台北市立动物园已请专家病理解剖，并协同日方检讨运输过程，厘清英雄的死因。而横滨动物园今年初才为英雄庆祝2岁生日，特别准备了缤纷的餐盒，摆上各种造型食材，还有精致雕刻的苹果。没想到这温馨可爱的回忆，如今却带着遗憾，让台日双方相当痛心。这是李盖蒂台北报道。